说是许昌城外有一条河，曾有夜归之人偶遇异象，此人叫青山，外出做生意，走夜路回家，走着走着，忽听身后走来了一支队伍，空中飘洒着纸钱，扭头一看就是义警，就见一支浩荡的送殡队伍走了过来，有六匹马拉着一口巨型的棺材，只是送殡的人畜都不像是活着的。青山害怕，便躲进路边的树丛中，等送葬的队伍走过去了，他才敢出来，还远远地跟了上去。那支队伍一直走到一处断崖，涉水而入，消失在断崖外。每到盛夏，会有人到断崖形成的水潭边戏水。那一年，有人在靠近崖边的地方跳了下去，水花溅起老高，可见水之深。等了许久，也不见那人上来，水面泛起了红色。那人不知被什么撕成了两半，浮上了水面。家人抬着尸首面见了大老爷，要官府出面捉拿水下害人的东西。历年来都有人在那殒命，官府也是头疼，便下令将上游水源拦住。如此一来，下游便干涸了。在长死人的山崖下，惊现一个山洞，洞口有一利刃，悬挂在上面，靠水流转动，碰到的人非死即伤。在洞口散落着许多的尸骨，还有一些金银。修坝的河工被银钱吸引，便要入洞。官府出言阻止，可根本没有人听。河工们都争先恐后，生怕里面的财宝被别人先行夺取。他们小心地避开利刃，钻到洞里，燃起火把往里走。走不多时，见到一块石碑，有识字的人说上面写的是曹操墓，在此进去的人都要陪葬。有人害怕了，想退出去，可大多数人都想进去夺宝，大家互相拥簇着走了进去。里面有个很大的石厅，中间有一口巨棺，地上还有许多陪葬品。众人合力掀开了巨棺，将棺中尸骨抬到了外面，开始抢夺里面的宝物。每个人都是又揣又抱，实在拿不了了，才转身往回走。可还没走到洞口，就有急流冲了进来，把所有人都卷了进去。进到洞里的无一幸免，都被淹死在了墓里。有冲到洞口的，也被利刃斩成了两段。外面的人见此情景，都是一惊。官府为了不再有人遇害，下令炸了山崖，将洞口的位置堵死。在那之后，便不再有人在水中被斩成两段，只是偶尔还会有人看见，有一支送葬队伍走进山崖。